位姐姐、妹妹、姨姨、姥姥，大家过年好！我是山海。趁着过年，我想聊聊远方的单身小姨。最近这个话题很有流量，叫时髦单身小姨回家撒钱。虽然小姨不结婚，但是往那儿一坐就是财神，像亿万富翁一样的大方撒钱。就这样一条视频，已经有超过5000万的点赞了。评论区不是在期待自己有这样的小姨，就是在希望自己成为这样的小姨。但这种宣传目的是为什么？为什么单身女性回家过年必须用撒钱来证明自己的价值呢？这个春节限定剧本《回家的小姨》到底是个什么故事？首先，第一步要归乡。为了过年，单身女性要推掉自己的工作和生活，回家团圆。第二步，大方撒钱，她要面面俱到，给妹妹、弟弟、侄子、侄男、奶奶、爷爷都发红包，既要孝顺长辈，又要鼓励后辈。第三步，软化对催婚的态度。面对七大叔八大伯的质问，你都这么成功了，为什么还没嫁出去时，要耐心开导，以钱服人，有理有据，绝不可掀桌走人。第四步，接受亲戚的点评。春节过后，要继续接受亲戚们背后的议论。你看他再有钱有什么用，还不是嫁不出去，可千万不要学他。至此就形成了一个完整固定的剧本，年年上演，对单身女性进行全面否定，以及吸取情绪和金钱价值。在春节这个合家团圆的节日里，时髦单身小姨回家撒钱为什么成了流量密码？为什么这样类似的视频能够获得数千万的点赞？背后隐藏的是社会对单身女性的隐形规训。过去春节最受期待的亲戚可能是带着糖果零食回来的长辈，而现在变成了事业有成、单身自由、出手阔绰的时髦小姨。他们带回的不只是新年的红包，还有各种名牌产品、进口零食，甚至直接帮家里买家电、装修房子，仿佛是家族的经济支柱。但这个财神形象本质上是一种刻板印象，只有当他撒钱的时候，他才被家人接受，才是春节里最受欢迎的存在。当人们在短视频里羡慕时髦单身小姨的自由时，很少有人会去想，如果他不撒钱呢？他的家庭地位还会一样吗？也就是说，单身小姨常常在家族中扮演着备用金库的角色。当家人有经济困难，她被认为理所应当的应该伸出援手。当家里要买房买车，所有兄弟都盯着她的存款。当侄子外甥的学费不够，大家都会想起她有钱。当母父生病，照顾和经济支持往往也落在他身上。有钱的时候，他是家族的骄傲，是成功人士，是能者多劳。但当他谈及自己的生活选择，比如不婚不育，甚至提到自己可能想移居海外，享受独立生活时，家人又会用另外一套标准来看待他。赚那么多钱，自己一个人花，不觉得孤单吗？你再不生孩子，老了谁来照顾你？谈及个人生活的时候，她就变成了亲戚口中的另类。在需要她时，她是成功女性；在不需要她的时候，她就是怪女人。在很多影视剧和小说中，我们经常看到这样的情节：男主角过着普通的生活，突然有一天，远方的某个单身姑妈或者姨妈去世，给他留下了一大笔遗产，从此他的命运彻底改变。这个神秘的小姨在家族里并没有什么存在感，但最终她成了主角人生的转折点，她的财富成了主角改变命运的关键。为什么这些故事里的小姨永远是没有姓名的？因为她从来都不是故事的主角，她的人生价值最终依然是体现在对男性亲戚的帮助上，而不是她自己的人生轨迹。她没有孩子，所以财富最终属于家族的男性继承人。他没有婚姻，所以他的个人经历不重要，只有他留给家人的钱重要。
这背后的逻辑和时髦单身小姨回家撒钱是一样的。女性的价值最终仍然是建立在她能为家庭提供多少物质财富之上，而不是她作为个体的意义。独立女性的枷锁是什么？经济独立是自由的一部分，但如果社会依然用婚姻、生育、家庭责任来衡量女性的价值，那么这种自由就只是一个被框定的好故事而已。而如果女人接受了这样的标准，她就只能在设定好的剧本里扮演角色。但真正的问题是，我们为什么要认可这种价值观？为什么女人的价值要由别人来定义？如果我们不接受这套规则，那么失败和成功根本不值得讨论。我们的人生并不需要迎合谁的期待，不需要靠撒钱证明自己，也不需要以婚姻和生育换取社会认同。这就是为什么时髦单身小姨回家撒钱能成为流量密码。它迎合了所有人的想象，却没有真正挑战背后的规则。对女性观众来说，她们羡慕这种经济独立但不被催婚的生活状态。对男性观众来说，这是一种另类的成功人士形象，但他最终的财富仍然回归家庭，回归男性。对家里长辈来说，这是一个折中的角色，他没有选择传统的婚姻生育之路，但他用金钱弥补了这个遗憾。在社会、家庭、学校的多重压迫下，女性能够打破桎梏，成功觉醒，积累财富，成为富豪，已经是万分不易的事情。而那些只盯着女人钱包，试图榨取我们资源的吸血鬼，都十分贪婪和恶毒，需要远离。保护自己到手的资源，是每一个女人必须要重视的课题。关于这个话题的详细，请点击右上角的视频。通俗点讲，我们的价值不该被社会规训框定。愿意结婚的被盯上的是子宫和免费的家庭劳动，不愿意结婚的就成了被惦记的遗产，行走的取款机。所谓的人生价值，不过是男权社会站在男人的角度给出的标准，我们没必要接受，也不需要迎合。女人的存在本身就是价值，我们最需要的就是选择自己，忠于自己，关注自己。晚餐想吃汉堡就吃汉堡，春节不想回家就不回家，家庭催婚就断联，活得轻松，活得快乐。看清这一点，我们就能从源头上摆脱自证的想法，减少被吸血的可能性。真正的自由不是用不同的方式换取认可，而是拒绝被定义，重新制定属于自己的规则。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留言。